相传，祝由术乃民间10大邪术之首，可使人枯木逢生。不少太监为重新变成男人，不惜重金相求。这个人刚死，和你八字一样，你可以和他换根。不过活人哪有敢和死人换命的呀？这不就是一双腿迈进了鬼门关找死吗？不过违背天道会遭报应的。长出来了！这不报应就来了吗？干嘛这么冒冒失失的？当心，长出来了，真的长出来了，太监生根了！昨晚没看见什么可疑人员，真的没看见。这不是本县最废物的仵作柳川吗？是呀，不但败光家产，还气死了爹娘。赶紧走，别耽误我们办案。哎，我就是来这儿办案的，你让我试一下我就走。马上滚！好，够爽快。仵作来了吗？大人，新的仵作还没上任呢，悬赏也没人接，您看怎么办？即刻从临近府衙接调仵作。是。哎，让我试试吧，有总比没有强嘛。你？哇塞，这是什么限制级重口味场面啊！奇怪，他今天和往常怎么不太一样？快点！你还真以为我是当初的草包柳川吗？我可是从21世纪穿越过来的天才法医，还办不了你们这点小案子吗？看我怎么闪下你们！尸僵通则在死亡1个时辰从下颌开始，2到4个时辰扩散到上肢，3到4个时辰到下肢，6个时辰全身僵硬。验尸需戴我特制的手套，避免污染现场，干扰案件的真相，这是基本常识。2具尸体呈现不完全尸僵，主要肌群僵硬，但部分关节还能活动。死者面部有明显窒息现象，眼睑结膜出现针尖状出血点，但水池不高，口鼻没有水渍，可以排除生田溺水。结合水温分析，死亡时间不出4个时辰。毫无根据的，满口胡诌。大人，刚问过宝月楼杂役，这2个人昨夜子时到店，不多时便没了声响。现在是辰时初，算上中间的一些耽搁，还真相差无几。不过是蒙对了。你摸一个试试。放这些牌子是何意？把现场所有位置用编号标记在石盒上，然后再提取剪裁，方便将来查阅对比。每个人的手指纹路都是独一无二的，碰过的东西都会留下痕迹。什么指纹？胡扯！还发现了什么？接下来就让尸体说话。尸体说话？你们是怎么死的？你找不到我的，我根本不存在。你是谁？甲状因为缺氧呈现暗紫色，2具尸体的颈部都有新月状指甲压痕。这小子突然这么厉害，我之前怎么没发现？而且死者的指缝中还残留皮屑，应该是一个人被另一个人掐死，
但另一个人颈部的指甲压痕却是别人的，所以有第三者存在。此案动机还需细查。大人，这是在宝月楼找到的文书。此二人竟然是宫里的公公。什么？你说他们俩是太监？这么晚了，你带我来这里做什么？案发现场那幅画里的场景就是这个山洞，而且窗台上脚印的泥土材质和这里吻合，加上死者是太监，这里肯定能查出蛛丝马迹。站住！站住！二位随我来，切忌少言。只有假扮太监，才能成功混入调查线索。哎呀，你看你，又拍公公了，你们来了，见面了。哎呀，是啊，这边请吧。这么多人。你在干嘛？我形象过于阳刚，容易穿帮，所以融入环境。全公我出60两，都等不及了。因为我们身体的缺陷，无法享受肉体的滋味，但只要来到极乐宫，就能满足诸位想要的一切。只要诸位价格出得够高，便可随意处置。诸位，先别急，今晚我还为诸位准备了一道大餐。大餐什么呀？应天府鼎鼎有名的宝月楼蔡月清。蔡姑娘，是她呀！那可是蔡姑娘出来了，蔡月清，果然太草了，今天真是来早了。出来了，那可是蔡姑娘来了，得试一试姑娘，太美了。你们这帮畜生！如此践踏女子，找死！干什么？谁呀？也是女的，别让他们跑了！赶紧走！应天府捕快，还不住手！不留一星了！是什么？带他先走。都是因为那个姓刘的猴崽子捣乱，放了那些贱人，极乐宫再也无法进行下去。那柳川确实可恨，可是公公您权势滔天，怕他作甚呢？放屁！咱家
总不能一直靠皮肉生意过活。但是太监生根，那才有赚头。是不是你将我召回来了这里，先让我帮你查出死因？如今，我算是正式顶替了你的身份，相信很快就会引起凶手的注意。半年前，秦公公派人来找过我，他说看上了宝月楼的招牌，想在背后经营，但都被我拒绝了。那以后，总是有姑娘莫名其妙的失踪，但发现时早已死亡，而且死状极惨，肯定也是被送去了极乐宫残害。这帮畜生，真该千刀万剐！阿秀也是突然失踪，我害怕她遭受同样的厄运，急忙寻找。太监不仅跟正常人一样有欲望，由于生理残缺导致强烈的弥补心理，所以欲望会比正常人更强。大人，出事了！死者身份确认了吗？死者姓王，是个书生。初次判断，死亡时间超过72小时，属于腐坏中期。尸体已经呈现巨人观，皮肤表面出现大量水分，里面都是腐败的气体和液体，整个尸体开始发生膨胀。找到了，致命伤口在这儿。尖锐利器，凶手手持利器从死者背后多次造成脾脏伤亡，失血过多。你的画好了，客官。哎呦，终于等到这美女图了。宝月楼命案已惊动宫里刑部，侍郎大人特为此案前来调查。侍郎大人大驾光临，下官有失远迎，望大人。这个案子本官接手。大人，柳川宇在下已经查到关键线索，不但发现2起命案关联，而且很可能会找到指证秦公公的证据。你们查到线索了？柳川正准备提取现场指纹。指纹？对上了，2个现场的指纹确实都有相同的，都能吻合。刘公子，你师从何处？地阶法医大姐。果真与恩师师出同门。啊？拜见师叔。说正事。我好了啊！对了，师叔，小侄此次前来，除了奉命调查太监生根的公道丑闻，还要搜集关于秦公公的罪证。根据王书生的现场指纹线，还有死亡时间，杀害他的肯定就是乔公公和双公公。他们拿走画卷后，乔公公又杀害了双公公。然后他又被第3个人给掐死了。杀害乔公公的是个女子，但第1个提出生根的人是阿秀，我觉得阿秀就是第3个人。
秦公公进去了，切记得仔细跪拜。生根之事已为人常，怕鬼怨缠身。知道。跪下吧。神灵保佑，神灵保佑我长根，神灵保佑快快长根。生根为何？金子，金子！来呀，大人！美女！大人！天下的女人都抓来伺候咱家。你不怕官府抓你？背后有德妃娘娘景天护着，咱家何惧？这些你都认？认，当然认。只要能做男人，咱家什么都认。好，如你所愿。是。这里是宝月楼，今天举办诗会，感谢秦公公献上开幕表演《人鹅恋》。这怎么回事？秦狗，今日我让你血债血偿！住手！阿兄，为这么个畜生搭上自己，值吗？值！只要杀了他，我下油锅都不怕！哎，这想杀他还不容易吗？但是他做的事情都会被掩盖，你甘心吗？给我，你意。只可惜，老天爷无言，让这畜生苟活。我们现在确实没办法给他定罪。不就是口供吗？我有办法。今天在场的各位都是证人，阿修，你有什么冤屈、仇恨，尽管说出来。我和姐姐打小没了爹娘，相依为命。最难的时候，是两个公公帮了我们。他们和我们一样，都是无处可依的苦命人，但我姐姐却被秦公公带到极乐宫杀害，打碎了原本的美好。不行，这仇咱必须报。秦的血势那么大，直接报官恐怕是无用，得想个法子。大仇未报，乔公公却因忧思终日，病重离去。但临终前，他想到了用生根一说对付秦公公，
这是乔哥哥的孪生弟弟乔儿，一直生活在乡下，他愿意舍命相助。按照计划，之后我以卖身的名义进入宝月楼。乔儿伪装成乔公公，与我日日相会。是时候了，该开始宣扬了。时机成熟，不便开始宣扬生根之事。哎，干嘛这么冒冒失失的？当心！长出来了，真的长出来了，太监生根了。但秦公公势力强大，为了将生根之事闹大，两位公公决定牺牲性命做据，只为所有女子和姐姐能够昭雪尘缘。而我便是那第三个人，我亲手掐死了乔公公，完成了最后一步。也出去吧。秦公公，您刚才认罪那些话，大家可是听得清清楚楚。就算你权势滔天，可总还是会有人不惜付出生命，跟你对抗到底。那些被你视为贱命的小人物，今天就要向您讨回公道。就凭你们这些人，也能奈咱家如何？别忘了，咱家可是德妃娘娘的人。咱家一句话，你们这些人都得人头落地。事到如今，你还以为你能只手遮天吗？那你能奈我如何？秦公公，参见国丈大人。你好大的威风！国丈大人，武侍郎，你这次做得不错，我定会如实奏明圣上。小老蹄子，把老爷伺候好了，生个儿子。老爷，你舒坦吗？舒坦。人家还有新学的花样。宝贝，你的身子怎么像没有分量？是吗？太舒坦了，慢点儿，骨头都割到我了。拉好警戒线，每个人戴好手套，小心提取现场脚印、指纹，不要遗漏。
Good morning， 各位同事。哎呀，这土府大的跟万人体育馆一样，我差点迷路了。你这家伙总这么莫名其妙，出这么大事还敢迟到。昨天晚上剑琴非得拉我对账，所以睡过头了。那个糊涂蛋邢县尉怎么没有过来啊？没有他，我都觉得无聊死了。哦，是不是我查秦宫的案子成了流量明星？他没脸见人了。这个嘛。恭喜啊！恭喜！哎呀，没有各位的帮助啊，也成不了啊！感谢感谢。什么？那个王八蛋竟然偷偷去买热搜抢我功了！好了，先查案要紧。哦，很专业嘛，学得挺快的，我很欣慰。少贫嘴！现场外围我都查好了，只剩尸体。各位观众，以下画面过于刺激，我先打个码。你赶紧去。尸体在潮湿泥土中与空气断绝，体内脂肪会变性，变成黄灰色蜡质。尸体硬如石膏，会散发出腐败奶酪的气味。成人的尸体形成明显湿蜡需要3到5周，完全湿蜡则需要10到12个月。这具尸体已经形成完全湿蜡，达到这种程度，应该是很多年的陈年干尸。陈年干尸。看一眼。男性死者器官有明显挫伤痕迹，此前发生过剧烈性行为。这死者的特殊癖好很炸裂啊！如此说来，桑兰真的是尸变。他就是这家的管家。你是说这只干尸它有名字？这是什么全新的 cosplay 啊？桑兰是1年前老爷带回府的。1年前，我和老爷行至山林要寨，谁知那人竟是个看坟的，还提出一件事。老爷，只要您借些银子给小的翻本，小的愿意把个稀罕物件抵押给您。你能有什么值钱宝贝？不会是又学了哪个坟头吧？我告诉你，死人的物件我可不要。老爷，你看。小女子桑兰，拜见涂老爷。小的实在是穷得叮当响，养不起了。老爷，你就收了吧。老爷租下桑兰，生了儿子，谁知昨夜间，唉，多谢老爷，怕他就是个死人呐。这有钱人玩的可真狠。
堂堂屠夫，居然干这种勾当！你说干事就是桑兰，有什么依据吗？全府上下，包括2位夫人和大少爷，说是那便是。难道你们有异议？他们现在何处？我想询问一下。老爷遇害，2位夫人和大少爷正悲痛欲绝，任何打扰一概谢绝。屠府大难临头，女鬼桑兰所命，求菩萨明示，一切诸果皆从阴气，一切珠宝皆从业气，一切诸物皆从无气，一切诸物皆从有气。哦，哎呦，真的是肉做的，我还以为是什么 AI 机器人管家呢。既然已经认定我们老爷是被尸变所害，那就不留各位了。哎，等一下，让你们县衙派人来，是给你们县令面子，让他对上面还有个交代。若不是老爷遇害，这辈子怕你们连大门都进不来。不要得寸进尺。不送。屠府权势滔天，2位夫人闭门不见，只让管家出面。这案子该怎么扯？哎呦，一个管家都那么嚣张，领导，他根本就看不起你。少拱火！你不会真的相信这是尸变杀人吧？哼，还是领导了解我。哎，虽然死者的头部被砍掉，但是尸体的生活反应却不够明显。生活反应？啊，生活反应就是人活着时，身体受到外力伤害产生的自然反应，就是心脏在跳动时会蹦出血液，而人死后心脏停跳，伤口涌出的血液就会变少。怪不得地面上血迹那么少。而且死者颈部的伤口是来自于多次砍击和死后肌肉收缩造成，凶器应该是某种利器。所以，是有人杀了屠老爷，然后再将头砍了下来。那头呢？我来的时候观察了一遍，这么大的地方，别说藏个鬼，藏一个人都简简单单，包括凶手。原来你因为这个才来迟。出这么大的事，我哪敢怠慢？不然你不得杀了我？算你有心。但屠府上下都认定桑兰就是尸变，而且很不配合。窗、地面、尸体、花瓶、脚印、掌纹、血迹。有意思。东方快车谋杀案。那是什么？马车还是牛车？那是火车。啊，我的意思是，凶手应该不止一个，而且都在屠府。即便你推算的有理有据，但没有确凿证据，还是得不到屠府的认可。所以我们现在需要的是凶器。桑兰。头颅，缺一不可。慢点。传闻竟然是真的。传闻？盛传屠府动物经常离奇死亡，有人说这些动物被吸了阳气。啊！你终于来了。你怎么知道我会来啊？我一直在等你。啊？你随我来，我有很重要的事情要跟你说。
难道我也欠你钱吗？这屠夫财大气粗的，不会想要杀了我吧？我等这一日好久了。啊！没想到你真的回来，感谢上苍，小女子一定好好享受，物尽其用。喂，你不是什么邪教信徒吧？我不是什么随便的人啊！你等等！救命啊！柳川，点化我！领导，救我！柳川，救我！起来！别打我了，别打我了！还有没有天理啊？是他非礼我哎！他非礼你啊？这怎么可能？我只是想让柳川传授我通灵之术。通灵？书上说，只要与通灵之人进行灵修，也就是你之前不是说过，柳川能让尸体说话，所以我才……这是哪个王八蛋写的书？秦始皇在干什么？这种书不烧掉？都怪你平时说话不着边际，才害人误会。怪我？哦，怪我。他哪会什么通灵啊？他就只会验尸查案。对，我只会验尸查案。若世上无通灵之术，那桑兰之事如何解释？啊？看来我们应该如此。你闺蜜脑子是不是有病啊？闭嘴！说到桑兰，我们就是为此事才偷偷留在屠府的，你千万不要告诉别人。三小姐，屠老太君驾到，全府都要迎接。知道了，我这就去。你们先在这躲好，千万不要出去。他爹死了，他怎么波澜不惊呢？唉，云梦娘亲死得早，又因是女子，在屠府备受冷落。要不是两位夫人，恐怕早就被扫地出门了。整天与这些东西为伴，哪来的父女之情？啊，他爹可真够狠的，难怪他每天神神叨叨。哎，那个屠老太君是干什么的来着？你干嘛？你要打我啊？你脑子不会被我打坏了吧？你连屠老太君都不认识啊？就是有点暂歇性失忆，你帮我回忆一下。屠老太君的祖父是追随太祖、太宗两朝征战的功勋，他本人也曾亲自上阵杀敌，打破世俗之惧，令我们被敬佩。哦，怪不得屠家这么霸道。我想起来了。好，那就好。三妈，你关心我？我是怕你脑袋被打坏了，耽误办案。无情的女人。不好。又怎么了？你闺蜜喜欢鼓捣这些东西，她每天神神叨叨的。现在屠府在传尸变，保不齐会被那些不明所以的人强行关联起来。确实有这个可能，不行，得赶快想办法。咱们是偷偷进的屠府，要证明跟他没有关系，也是需要证据的。哦，有了。屠老爷的尸身已经放入灵堂，这干尸身上是还有什么线索吗？既然我们找不到有用的线索，不如就从这干尸下手，证明他不是丧尸，这叫反证法。啊？这怎么证明啊？这干尸能变出什么呀？你这是做什么？人脸有主要的36个鼓点，鼓点之间有必然的关联，确定鼓点位置后，然后再连接，就能复原人脸原貌的7、8成。如果有电脑的话，还原度更高。别说7、8成，
只要有个大致轮廓，涂家人看一眼肯定也能辨出。哎，你说那电脑是什么东西啊？真那么神奇？那我们也应该搞一个呀。那恐怕得等上千年了。遵老太君命，将院子包围，不许任何人出入，立刻烧射！我儿惨死，皆因尔等知府不严。若不能为我儿报仇，你们都要陪葬！我不要命，我的事另有蹊跷。孙儿，你身子虚，别跟着一起跪。谢谢，奶奶。如今你爹不在了。你要养好身子，为涂家传宗接代，多多开枝散叶。要知道，多子才能多福啊！放开我！你放开我！跪下！晦气东西！二小姐房间果然有邪。孽障！果然是你沾染邪祟，才招来那东西害死我儿。奶奶，我……谁是你奶奶？我屠府没有你这种孽障，都是你们当初非要留他在府上，才酿成今日之祸。婆婆。云梦这孩子不像是能干出此等事的，或许婆婆息怒，万事皆有因果，万事皆有定数。即便此事与云梦有关，那也并非她所愿的。好啊，你们还替着孽障求情，你们都想陪葬吗？儿媳不敢。奶奶，此事还需三思啊。毕竟云梦也是父亲的骨肉啊。傻孩子，你父就分明是他害死的，你还被他蒙蔽，就连你常年病患缠身，我看都是他所致，跟他那贱人娘亲一样，早就该死。我娘亲不是贱人，还敢顶嘴！人养不熟的白眼狼，我今儿要把你逐出涂家！我不准你这么说我娘亲！怎么，还想对我使用邪法？你这养不熟的白眼狼，今日我要把你逐出涂家，再用你的人头祭奠我儿！也不是我害死，我没有。还不承认？你以为这样我就会放过你？不管你认不认。今日你都必死！我要除了你，为涂家清理门户，为我儿报仇！大嘴君，你是什么人？居然眼都不眨就能接住我的拐杖！老太太，一把年纪，力气还挺大。云梦，醒醒！老太君，她可是您的亲孙女，你怎么能如此狠心呢？何人敢在屠府放肆？
启禀老太君，此2人是应天府的。不过是小小的应天府，我正在惩治害死我儿的罪魁祸首，无需官府插手了。真相还未查清，老太君岂可武断行事？哼，乔青，这就是真相。这不就是一堆手工的物件吗？能说明什么？我说是他，便是他。你不服气，来和龙头拐杖说话。哎，你这老太太可真不讲理，还好没出去碰瓷儿，要不然谁碰谁倒霉。你不就是拐棍吗？又不是加特林啊！你吓唬谁了？这是先帝御赐的，可先斩后奏。今天我先饶了你。知道怕了。老身祖上曾对先帝有救驾之功，所以才赐这龙头拐杖。你是说，当年在高梁河给太宗牵驴的那个人，不会是你祖父吧？哼，当然不是。但那赶车的驴是我祖父牵来的。混账！你们这些何干？我知道你很急，但是你先别急。我只要证明那干尸不是桑兰，那这个尸变一说就不成立了。什么？你们一定能认出这上面的人到底是不是桑兰？啊，果然被我说中了吧？有人把干尸放在现场，伪造成尸变，混淆视听。我就想不明白了，这个干尸到底是从哪儿弄来的？你究竟是什么人？现在可以放人了吧，老太太？那幅画上明明就是桑兰，你分明在说谎！你看，你看，他眼睛眨了，他眼睛眨了啊！老身没眨。你们几个说，到底是不是桑兰？启禀老太君，这就是桑兰。奶奶，这柳川是应天府第一败家子，把自己的父亲都气死了。这种人的话，自然是不可信。至于云梦，怪不得他帮着孽障说话，原来都是违背人伦孝道的一路货色。哎，老太太，你不要人身攻击啊！哦。我倒确认了一件事情，你们所有人都在那辆东方快车上。不懂你在胡说什么？你忘了，这是在屠府。我认定的事情，绝对不会错。就算是错，那也只能自认倒霉。哎，你耍无赖是吧？哎。我靠，不带这么玩的！我现在承认，涂老爷是被尸变所杀，还不晚吧？柳川，有时候太聪明了，反而会害了自己。我不能为了一个丫头的贱命，对不起涂家的列祖列宗。这是他的命，打不过我还逃不掉吗？都给我追！快追！追啊！哎，那里供奉着涂家的列祖列宗，不可打扰啊！这怎么得了？还不快去拦住他们！哎，老太太，你们要是敢进来，我就烧坏祠堂！都不要妄动！看你怎么对得起涂家的列祖列宗！我要把你们碎尸万段！那你先抓住我再说。现在出去一定被他砍死。给我堵住祠堂！他们要是敢露头，马上就地正法！嗯，我说什么来着？秋月，柳公子，多谢了。
不过你们还是把我交出去吧，这是我的命，我认了。这是什么话？命是掌握在自己手上的。有时候我们可以为正确的事情付出生命，但绝对不能这么稀里糊涂的。如果能找到屠老爷的头颅，揪出真凶，或许还能说服屠老太君放过云梦。但现在，活人又不会被尿憋死。咱们分头找找，看看有没有出口之类的。列祖列宗在上，不孝女屠云梦纯属无心之过，擅自修习通灵之术，引来祸害，害死亲父。我愿一力承担，不要再牵连他人。哎，哪有人自己主动背黑锅的？你要是自己摆烂，那我这不是白帮你了吗？哎呀，你怎么……他这人就这样，整天满嘴胡话。不过有些话还是有道理的。总之，不要内耗自己。哎，多学学你奶奶的，逼疯别人才能健康长寿。我觉得你爷爷应该去世很早了。你怎么知道？你跟我爷爷认识？你刚刚通灵了？没救了。嗯。这个地方应该很少人来吧？怎么有不久之前被移动过的痕迹？不像有什么机关啊。这是列祖列宗显灵了。这是科学，跟你列祖列宗没有关系啊。醋跟血液可以产生化学反应，让血液变成暗红色。酒里的一些物质可以让这个反应变得更加明显。这里怎么会有血液？难道屠老爷的头就藏在这里？从血液的基建方向来看，应该没错。香灰可以掩盖尸臭，至于是谁把屠老爷的头藏在这里，去查一下指纹就知道了。好像是个机关。哎呀，醒醒，我来了。出来就试死他们！要不允许这种丑事外传！快走！云梦，来。这是哪儿啊？哎，我看看。吓死我了！哎，云梦，你拉住我就好。这什么地方啊？从蜡油的状态看，应该是经常有人来过的，好像是有人特意在这备着。我还从未听人提起过家里有这样的地方。看来土家藏了不少秘密啊！给我狠狠地训了他们，一个都不许放出来！再不出去，非得呛死不可！我这是死哦！怎么办？这就是命。什么命不命的？年纪轻轻的，命是掌握在自己手上的好吗？有时间怨天尤人，还不如做点有用的事情。我有办法了，这种抗烟办法看别人教过。我那个枪我也不用。
双根下面还有路，走走，拿着。小心，小心。怎么有这么多干尸？这个地方干燥通风，非常适合藏尸。这也是建造这个地方的目的。这是点漆的生气，莫非他们都是？云梦，云梦，你怎么了？云梦。 云梦，就因为不能生子，就如此狠心，简直是禽兽！在他眼里，女人就是繁衍工具。 所以才会做出点漆生子这种事情，而且这些干尸少的有几年，多的有数十年。那个时候，涂老爷就在残害这些人。不错，你看上面日记，最高可追溯到太宗年间。也就是说，点漆这种事情已经是涂家的传统，而且他们大部分都死于非命。 几代人如此残害女子，如果不能公之于众，简直天理难容。